你好，我是欧的谢明佑，我是陈建伟。台语歌王谢明佑、陈建伟两届金曲奖得主，首次在节目中同台演出。有时爱念家乡。来自台南的谢明佑和来自高雄的陈建伟，用对音乐的执着走过最艰难的时刻。专辑弄好，然后在台南首唱的时候，我觉得那个时候我才整个心解开了，因为很怕完成不了。我后来发觉没钱的时候最勇敢。一开始我会给自己很大压力，说我要做更好音乐。后来的反刍是，我觉得我要更认真过生活，然后好好写我的生活上的歌，这样。异想世界专访谢明佑、陈建伟，带你看两位金曲奖得主的音乐故事。8月4号、5号下午5点半、晚上10点半，锁定 UDN TV 异想世界。